但是接下来其实我要介绍的这位推荐人真的挺了不起的，因为他凭借自己一己之力啊，包括他的一些特殊的才华，他会画画。他用手中的画笔把家乡特别不起眼的一个小乡村愣是画成了网红打卡地，吸引了很多朋友到那里去旅游，而且带动了当地的旅游经济的发展。对，整个一个小伙儿想起来了吗？全是强化。他的名字叫大新，一起来看。大新。对，涂鸦就是也是画家吗？估计是。这个小伙子非常有才华，真的。把这个村打造的漂亮极了。哇，十紫青绿啊！所以说这人呢，其实有的时候学手艺很重要。手艺。关键他厉害的就是他一个人，对，一个人。这工程多么丰富的想象力，你看，蛮好的。你看这想象力多好，生动。美丽乡村，太棒了，漂亮极了。不得了，真是太好看了啊！带火这个视频的就是我们接下来的五号选手，他的名字叫大新，来，掌声有请。你好，大新。虽然我之前不认识你，但是看了这个视频之后呢，我现在特别崇拜你。啊，学美术出身是吗？对对对，我高中的时候就开始学美术了，已经画了有十几年了吧。因为我自己从小比较喜欢这个东西嘛，然后我就一直坚持着。就是没事就开始画。哦，是哪个美院毕业的呀？不能算美院，我是就是一个普通的院校。哦，还不是就是美术的高校毕业。对对对。所以这个视频当时在上传的时候，可能你们都没有想到吧？这视频一下那么火，而且不仅视频火了，而且很多朋友是慕名而来啊。当时就想的是给这个村子上点颜色，也没有想到它能火。然后因为我发视频的时候就没有发定位嘛，也不知道网友是怎么发现的。有一个网友开车开了有800多公里吧过来，800多公里，对，就为了来这边打一下卡，就觉得自己也特开心，因为自己的东西被认可了。那你当时是怎么有想法呢？就是说给这里加点颜色。当初我是在北京当老师，然后那时候疫情了嘛，然后又回到了自己家乡，然后我有朋友告诉我，他说有一个村子就是想画点东西，我看你朋友圈也经常去画一些涂鸦呀，你问我有没有兴趣。然后当时我想的是在家不是闲着也没什么事儿嘛，然后就过去了。然后一画，怎么说吧，就走不了，因为村子里面的墙特别的破。因为像我们学美术就有一种强迫症，就觉得画一面墙好像觉得另一面墙它特别空，越画就本来那面墙没显得那么空，因为你给这个墙都画完了，对不对？对，得对称的美，受不住了就。然后越画就越多，因为画一面墙大概得4天左右吧，画一个街道可能就得半年，就这样工作就辞了嘛，因为想着是既然画就把这个村子画好看一点嘛。所以现在小屯村让你画成彩屯村了，那就是每家普通的民宅。那个墙面就免费给你拿出来让你在上面画了。对对对，我遵循了他们当地一些就是原有的特色，还有我自己的想法，就是给他们画。会有哪家说不同意吗？你别上我们家墙画。有，其实他们到后期的话，他们就觉得自己家墙空了，因为你画那个街道就剩一面墙，他们家没画，就显得这家的一面墙没装修，对，现在小屯村基本都画满了吗？画了有一大半了吧，还有一半没有画。最开始到那里，包括现在画了一半之后，你明显的感受到那里的变化吗？以前是小广告特别多，大家乱贴小广告，然后现在是不好意思贴了，对，就不忍心下手了，这第一点。还有第二点就是，在这个村子，这种年轻人都出去打工了，然后就只剩下这些老人们，就是天天很孤单嘛。对，现在人越来越多了，大爷大娘们就没事儿，他们摆点小摊儿，卖那些瓜子饮料呀，卖点水。能增加一些那个额外的收入，就是村里面大妈可以在家乡做点事，带来了旅游经济，旅游的人也多，所以大家都应该挺感谢你的吧。带动经济发展，我也特别感谢这个村子，因为没有这个村子的话，可能我也发挥不了自己的这个能力吧。我觉得吧，可能是这个村子给了我这个机会。在创作的过程当中，有什么好玩的事吗？有一次是正在作画的时候，我们作画是需要去打底，就是那个墙面，我去喷漆的时候。可能就突然没喷好，
然后就听到那个家里面的大哥就喊我，哎，大新，你过来一趟。然后我就直接过去了。进他家以后，看他端了一盆那个红烧肉嘛，他说，大新，你看啊，这是今天上午我给我媳妇儿炖的，我第一次做饭。我一看都是我喷的那个漆，我说怎么回事？他说我窗户没关，他说你都没看，就把漆都甩到人家厨房里去了，是吧？就是全部那个红烧肉吧，就不能吃了。哦哟，我说没事，大不了我赔钱嘛，我也道歉了。他说你让这个村子变这么好，还让你赔钱吗？然后就到中午的时候，那个大姐过来了，大姐说我再炒几个菜嘛，就觉得把人家的菜弄毁了，然后我又蹭了一顿饭。还有一次，有一个大娘，她骑电三轮，当时我也没在意，我在画画的时候特别认真，我就听到咣了一声，然后我一扭头一看，大娘的电车翻了，然后还在冒着烟，然后我就立马过去和大爷把大娘从电车里面拽了出来，然后大娘就说，哎呀，我都不知道你画什么，我看太仔细了，然后我就直接撞电线杆上了。然后你千万不要说出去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太丢人了。这提醒你了，电线杆最好也给画得明显一点啊。可以可以可以。这个村里的乡亲们其实人都很好。对，人特别好，基本上把我当孩子一样看吧。其实在这个村子的时候，他们老害怕我走，你知道吧？他们想让我留在这个村子。他们有时候把他们这些姑娘呀、朋友家的孩子就给我介绍对象嘛。然后我想告诉他们是，其实我已经离不开了。我现在已经是我们小屯村的人了。离不开了，对对吧？对，说吧，看是谁家姑娘了。大西，我找一个词儿来形容你，你是一个非常心灵手巧的小伙子，真的，我相信他们都是发自内心的在为你点赞，在发自内心的感谢你，你给他们带来了新的生机和希望，你让这个小屯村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说你是神笔马良。我觉得形容的特别恰当，也希望你能够带动感染更多的人，好吗？谢谢你，也谢谢您。我觉得大兴给小屯村带来的不仅是可观的经济上的效益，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给这个村子带来了生气，也给村民们带来了生活上的色彩。希望你继续加油，好吧？谢谢哥。接下来舞台属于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请开始你的表演。灯火闪亮着光，你一人低头在路上，这城市越大越让人心慌，多向往多漫长，这一路经历太多伤，最初笑容都淡忘，时光让我们变得脆弱且坚强，让我再来轻轻对你唱，我多想能多陪你一场，把前半生的风景对你讲，在每个寂静的夜里，我回想那些关于你的爱恨情长，我也想能够把你照亮，在你的生命中留下阳光，陪你走过那山高水长，陪你一起生长，这一生在你的风景里。